今天教各位用音效来控制剪辑节奏。先看效果。这种影片可以用一些剪辑好的音效，根据音效的感觉来安排你的画面。我在今天教程视频的结尾分享4条不同感觉的段落音效出来，喜欢白嫖的各位可以下载下来，按照我的方法拿去插起练习一下。这条音效开场部分有一个速度逐渐加快的感觉，我用一个轻轨的画面变速的方法来匹配这种感觉。在音效的重音部分做了一个相似体和运动匹配，记得你的剪辑节奏越快，画面内物体的运动方向尽量要匹配。接着利用女演员居中的构图接一个索道居中的视角，然后再接一个索道，滑走带出下一个演员。演员拿起相机按下快门的同时剪到下一个场景，演员完成拍摄放下相机，这就是动作匹配的技巧。快节奏剪辑我们要很精确的去控制画面，我推荐一个剪辑神器给各位，有这个东西剪片子除了打字基本上用不到键盘，手掌大小就能满足你所有的剪辑功能，每个键你都可以根据自己的剪辑习惯来改，而且还能设置组合键，比如我用这个圆盘来控制时间线，用这个键来给镜头添加转场效果，用这个键来保存工程，反正你想要的功能都能设置， PC 或 Mac 电脑都能用，我用它来剪片子比快捷键都还快捷。好了，我们回到教程，各位应该看到了这里的画面有一些闪动的效果，因为音效里有一个声波的感觉，对，就是这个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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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这个就叫专业。我用这样一个效果来配合音效给人的感受。这个效果很简单，把之后的镜头的几帧像这样剪开，跟之前的镜头穿插起来，就能够实现这种效果了。但直接用这个效果过渡，我觉得有点太陡了。就在之前加了一个调整图层，把画面的曝光降低，再在调整图层的透明度上打上一些关键帧，让画面有一些闪动的效果。之后再用画面交叉剪辑的效果，这样过渡就会自然一些。这种花里胡哨的效果还挺好看的哈。最后就在音效的重音部分用一个鱼中区的全景来结束这一段花里胡哨的剪辑。现在的年轻人很喜欢这种剪辑方法，我们上了点岁数的人其实有点看不惯，但作为剪辑师虽然不喜欢，但不能不会，是吧？好了，我是剪辑师8条，下课。